等你怀孕满三个月，就要开个 party。真的不需要那么麻烦的，只要再怀孕了，我所有的问题都可以解决了。医生，不要这样，医生，你是在乎我的心情，还是更在乎爸妈的面子？结了婚，是不是就不会寂寞了？但是为什么现在的我，却觉得好寂寞，好孤单？大嫂，你肚子怎么这么扁啊？该不会又流产了吧？每周五晚上10点，亲爱的，我爱上别人了。